我们今天要进入到十八章。这章所谈的东西，Non-parametric， 啊，无母数的。什么是 parameter 的？parameter 的，我们把它称为叫参数。我有一些人把它称为叫母数，因为它是母体里头的东西，母体的某一个标杆、某一个信号、某一个符号。啊，比如说 binomial 有两个参数，我们一再强调，对不对？一个是 n， 一个是 p。n 代表全部你做了多少次实验 ，p 代表每一次实验成功的几率。normal distribution 也有两个参数，一个是期望值，一个是变异数，就两个。Poisson 有几个 ？Poisson 只有一个，就是一定时间长度内来多少次啊？所以我们还谈了什么？我们谈了 exponential 也是一个 mu， 是吧？所以每一个几率分布函数里头，你都可以发觉呢，它有一些参数啊，有一些数值，这些数值呢，它可以去显示出它的几率分布的形状啊，或者是它的高度、它的宽度、它的等等啊。那这个东西叫参数。那现在我们这章所谈的方法呢，叫没有母数、没有参数啊。你想想看，统计学家为了应付各种各样的问题，从一开始的先了解它的分布是什么分布，以及它的参数。所以同学，你看一个几率分布函数的话呢，它的参数就有几个。第一个你要告诉我它是什么分布，它是 binomial， 它是常态，这是第一个参数。第二个参数是它是哪个东西，分布是本来就要告诉人家的，你是什么分布。然后再来，你是第一个母数是什么，第二个母数是什么，你只要告诉我这三个东西，我就可以开始画出你的各种形状出来。你是这样的分布，是吧？你是 binomial， 你是这样的分布。你告诉我你的应有的几率分布的形状，以及它的大小，我就可以帮你画出它的几率分布函数图出来。我也会计算它的几率值出来。这种东西叫做有母数的。有参数的，你看我们到目前为止我们做的假设检定啊，给一个 H 零啊，都要告诉我的 mu 等于多少，两个 mu 一不一样，怎么样去找出检定统计数去做测试，通通都建立在你的母体的几率分布是什么东西的基础之上。也就是说，你都必须要先告诉我这些参数，它参数是多少，它母数是什么。那是不是一定非要有参数有母数，我们才能够做出假设检定呢？才能做统计分析呢？啊，当然不是啊。我们这章就要告诉我们说，即使你没有告诉我，这些母数这些参数，我一样的可以帮你做假设检定，可以做统计推测，啊，所以母数参数是同一件事啊。你不要看我有讲母数参数，你以为是两回事，不是？母数或是参数就是 parameter。那有 parameter 的统计分析叫 parametric methods， 那没有用到母数啊的这些统计分析呢，就叫 non-parametric， 就是无母数分析，也就是我们这章要探讨的范围，是吧 ？OK， 我们先看一看啊，看一个例子，同学会比较了解什么叫做有母数没有母数哈。
我会开一个非常广泛使用的一个方法呢，叫做sign test。或是符号检验，叫符号检验好了。也就是说，我们检验的对象，我们以前呢做检验都是拿一个检定统计数，对不对？我们以前是不是有个 test statistic？检定统计数呢，检定统计数是像试值，它扮演的角色像试值，或是某一种化学药剂，某一种的这个检验的一个尺度啊，一个什么样的方法，对不对？检验你的什么东西。那我们现在检验什么？我们检验，如果检验 H 零的话，我们要看 H 零在谈什么。H 零如果是谈跟 mu 有关的，谈两个 mu 有没有一样的话，它的检定统计数呢，就必须要跟两个东西有关。所以记不记得我们那个时候的检定统计数是什么？是 x 1 bar 减 x 2 bar， 对不对？那现在符号也可以来当做检定统计数。所以 sign test 的意思就是说，你不用告诉我它的这些参数，它的 mu 等于多少，它的 sigma 等于多少，你可以不用告诉我，我一样可以帮你做假设检定。这个就有点怪啊，我们迫不及待来看一下它在谈些什么东西哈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在872页，这边的有一个卖个这个薯片的，就是这个 potato chips 的公司呢，他把他做出来的 potato chips 呢放在了一个连锁店里头。那么他声称啊，他平均或者是他每一个礼拜，任何商店里头卖这种牌子的这个薯片的话呢，每一个礼拜 weekly 的 median 中位数所卖的额度啊。销售额呢，应该可以卖到多少？450块美元。所以他把他的检定统计数啊，不是，他把他的 H 零设为什么呢？设为 median， 450美元。那为了检验他讲的对还不对啊？你说你摆在一家商店，它摆在所有的连锁店，这连锁店像 Seven 一样的，你可以摆多少家？全台湾5-6千家，5-6千家都能摆，对不对？然后每个礼拜去看，哎，你每一家这个礼拜啊卖了多少？有关这个薯片，啊，说好多家就回报了，好多家回报以后，他能抽出若干家出来。各位看一下873页上方18C 那个表里头，他抽了10家店。这10家店的每一家店都有它的店号，啊，有56号的，有102号的啊，等等啊，把这些连锁店的店号呢写下来，然后呢，看该家商店在过去一个礼拜呢，它卖了多少啊？它有卖400多块的，485块、562块、415块、860块等等啊，最差的是卖380块。最低的话，最高的话是可以卖到，860块，啊，那么这样的数字有没有办法来支持或者是拒绝这个 H 零？这个 H 零说，我们摆在这些连锁店，每一家商店每一个礼拜卖450块，是当做它的中位数。换句话说呢，应该有一半的商店是卖不到450。可是有另外一半商店是卖超过450，
这样才叫做中位数嘛，是吧？你知道什么叫中位数？是吧？像你们班如果一次考试下来中位数如果是80分的话，那是什么意思？那有一半的学生分数高于80分，一半的学生分数低于80分，这叫中位数。那你450块当做中位数的话，那意思就有一半的商店卖超过450块，有一半的商店卖不到450块，这叫 median。OK， 然后现在要检验这个东西。那检验的话，你看看他怎么样来做这件事？他有没有告诉你他的几率分布是什么？知道吧？你看他有没有说你这是常态分布？各位同学，你看这个题目里头，在这样的例子里头，他有没有告诉你的 sigma 是什么？没有什么，就不需要知道，就可以来做检验，检验的这个 median 有没有等于450元？这就是 non-parametric method 它的基本的风度就是这样。就是你不需要麻烦去找呢它的mu 啦 sigma 啦或它的几率分布，这些东西都是它的参数不需要，你也可以做检验，所以叫做 non-parametric method。 所以啊，我们才蛮极力的去跟各位同学啊来介绍，因为这张的东西事实上用它的用途啊可以说是相当广泛的。你们做社团活动，将来到公司上班，为了做简单的测试，不需要去广泛收集资料，也不需要了解它的几率分布函数是什么，你就可以用我们本章所谈的这些方法去做一些基本的测试，知道吗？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做无母数测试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方法是什么。我们就把呢873页这10家商店，然后每一家商店就问他说：“你有没有比450块卖的还多啊？你有的话，我就给你一个正号，我就给你一个正号，表示你有达到目标，是吧？你如果没有达到的话，就来一个负号，这可以吧？这好不好玩？有点像小孩子在玩啊，蛮好玩的，是吧？这不需要数字哦，你过了没有？过了，我给你一个正号。”贴个标签贴在你的电号上面，不过的话我给你一个负号啊，负号也蛮好看的，等待你将来再加一个数下去就可以变成正号，不是吗？是吧？蛮好玩的啊。所以呢靠符号，大家看一下873页底下，结果这10家店啊就得到什么？得到有7家的店是得到正号，有3家店得到负号，看到没？所以正号有7家，7个正，7正，3负。各位同学，7正3负足不足以呢来检定呢450块是当做 median 这样的一个假设？7对3，7比3，你看没有任何统计的味道，不需要几率分布函数，不需要 mu， 不需要 sigma， 你只要告诉我你打了10场对抗赛，你赢几场啊？赢7场，你输3场，对不对？你跟他菜10次，你赢7次，输3次，这种很 common sense 的数据呢，就可以帮你做某一种假设检定，蛮好玩的。OK， 那这个时候呢，这个我们就想说呢，这个450啊，既然呢450。当 H0 说 median 是450，意思就是说你有一半的商店高过450，有另外一半商店低于450。换句话说，任何一家商店它的营业额超过450的几率是多少？任何一家商店，你说 median 啊，我问你啊，你说你们班上 median 是80分，我随便问一个同学，他超过80分的几率是多少？多少？是不是0.5？同样我也可以问另外一个问题，我说哪一个同学低于80分的？低于八十分的几率是多少？一样是0.5啊。所以啊，这个地方有一个 trick 在这边呢，就是你把 median 设为450块，其实它是要去呼召出一个
一个东西出来，铺造出一个某一个几率值可以等于0.5，对上呢几率值不等于0.5，他要去营造出这样的一个大家比较熟悉的、以前所学过的啊这样的一个几率的一个面貌。median 等于450块，其实也就在问说，我们所有的商店当中，一半的商店是450以上，另外一半450以下，也就是说，任何一家商店，它超过450的几率是0.5，低于450的几率也是0.5，所以这一头变成是一种什么样的形态了呢？变成你现在如果有500家商店，每一家商店个别去问他，你有没有到过450？啊，各位同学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啊，1、2、3、4，假设这边一共多少家？现在我们这个题目里头一共问多少家？是不是问了10家？每一家商店有没有超过450？有超过450，给他正号。一家商店有没有超过450？有没有超过？第二家有没有超过450？第二家也是超过450。第三家也超过吗？没有了，正负正，10家，就是这样。每一家得到正的几率是多少？是不是0.5？ 得到负的当然是一减掉0.5，当然也是0.5。这个很像什么？看到这样的形态，这样的个 model， 你想到什么？想到什么？二项式几率分布函数，好，很好啊。二项，你想到了二项式，二项式分布是你重复做同样的实验，每一个实验只有两种可能的结果，得到你所要的结果是 P 是多少？P 现在如果假设它是0.5的话，所以你现在是要去检验呢，这一连串的10家商店，每一家商店它得到正号的几率是0.5，你要检验这个是对还不对。所以等于说我们去检验一个二项式的分布，它其中的一个某一个几率是不是等于0.5，是这样一回事。所以我们把呢原来要检定的 median 等于450这件事情呢，转换成为去检验一个二项式的几率有没有等于0.5，变成这样的一个式。变成这样的式的话呢，那各位同学会去想了、啊，我如果要去检验有没有等于0.5，那我们先来看一下874页左上角18-3这个表，告诉我们说，如果你是个 binomial 的话，因为你现在看起来是个 binomial， 你的 n 等于10，每一个个别的几率是0.5，得到正号的几率0.5，10家商店当中，0家商店会得到，没有半家商店会得到正号的几率是0.0010。那0.0010的话，几率是怎么算的？那就是每一家都是多少？每一家都是十，每一家都0.5，对吧？重点是前面10选0是一，所以这个0.5的10次方是多少？好吧，我们算出来结果是多少？0.0010。第二个，10家商店当中只有一家的几率是多少？是不是乘10？看到没？乘10以后，几率是0.0098。
这个刚刚有没有同学帮我按一下？零点五的十次方是多少？有帮我按一下吗？看零点五的十次方是多少？0.00，再一个零，976，是不是？是这样啊。好，谢谢。这个乘以十，你再看看这个乘以十是多少，再乘以十，就是 x 等于一的几率。这个是0.5乘上零次方，再乘上0.5的十次方。前面乘上十选零，十选零是一，所以结果是这样的。这个是十乘以十选一，那就是十，十再乘上0.5的十次方，所以结果是不是0.00？这边是三个零，这边就是两个零，0.00976，对不对？这边是0.000976，这是0.00976。那 x 等于二的几率是多少？十选二，乘上0.5的二次方，乘上0.5的八次方，所以0.5都一定都是十次方了。十选二是多少？45，45乘上0.5的十次方，乘出来结果是多少？是不是0.04？0.0439，对不对？所以左上角的这个表告诉我们说呢，它的二项式分布从零到十这样的一个几率分布是这样的一个形态。那我们现在可以把呢，为了要检验正号的个数，这是水平轴代表正号的个数。现在十家店得到正号的个数顶多是多少？顶多十，最小是多少？零，对不对？好，好，那如果你得到的是，这边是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、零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。现在同学，我们刚刚得到零的几率是多少？很低，对不对？再来得到一是多少？十倍。假设是这样子。再来，十选二是多少？可能应该是这样子。画的不太符合比例了，应该要放大十倍，放大十倍到天花板去了。我们可以画出来类似像这样的图出来。最重要你要看课本上面画那个图，假设这样子。那现在为了检验 P 等于0.5，你要说 P 等于0.5，那我要检验的到底它到底一共多少个啊，个数有多少个。眼前我的资料是我有七个正，三个负。七个正在哪里啊？七个正是不是在这里？七个正在这里，七个正号。如果你 P 等于0.5 ，N 等于十，现在的期望值应该是多少？这个题目的期望值是 N 乘以 P，
N 乘以 P 是多少？十乘上0.5，是不是等于五？所以期望值最高的点在这个地方，等于五。现在你收集到的资料是7，你十家店当中给你证号的十家有几家？有七家。如果平均来讲的话，在期望值来讲的话，应该是5。说你十家每一家如果都是0.5的几率的话呢，应该是有五家会得到，结果你现在得到七家，所以你现在这个七家呢，在这个地方，所以七家，五家在这个地方，所以如果就我们假设检定来讲的话呢，你看我们说了，我们习惯了，我们的 mu h 零为真的内容在这边，假设我得到的资料在这个地方，这一点由于在中间值的以右，因此它的 p value 在哪里？ p value 是这点以外，那就是向右的地方。如果你是落在它的左手边的话呢，它的 p value 是在以左的地方。这是我们大家都熟悉的上学期假设检定的概念。现在你来看一看，我现在得到七，所以呢，这个七以外的面积，以外的几率是多少？以外的面积不就是这一块？还有呢，这一块？还有这一块，这一块，那也就是七以外的几率。七以外的几率是多少？是不是算出这四个几率出来，然后把它相加，它以外的几率是多少？七的几率是多少？0.1172。八的几率是多少？0.0439。0.0098。相加的几率是多少？0.1719。这个题目阿尔法我们定它为多少？我给阿尔法定0.1。所以同学看看，我们所算出来的几率，那个资料点是等于七以外的几率是0.1719，是吧？0.1719的话呢，是它的 p value， 可是这是双维检定，双维检定，所以说呢，它应该先乘以二，乘以二的值是多少？0.3438，0.3438是它的 p value，p value 有没有跟比0.1还小？它比 alpha。比0.1还小，因此呢 p-value 比 alpha 还小，所以怎么样？所以 reject H0。 所以我们的 H0 说它是 p 等于 0.5， 因此各位同学 p 等于 0.5， n 等于 10， 所以我们才会画出这个图出来。所以这个图出来是在 H0 为真的情况下所得到的，而且这样的一个几率分布 binomial 分布来讲，它的 mu 一定是在等于5这个地方，因为 H0 假设它为真。所以如果你 H0 假设它为真的话， P 等于 0.5 的话，这个二项式它的期望值在等于5这个地方。所以你要去假设，就要去检定这个假设 P 等于 0.5 这个假设到底对还是不对的话呢，你就要是找出它的 P value 出来。现在你的证号呢是七个，对不对？证号有多少个？证号有多少个？它就是变成是一个 binomial 分布。这个 binomial 分布呢，它的证号现在是得到资料是七个，七以外的几率是多少？七以外的几率是刚算出来0.1719，那它的 p value 乘以二。去跟0.1 alpha 值做比较，它比 alpha 值还小，所以
拒绝 P 等于 0.5 这个假设，是 P value alpha 我们现在是零点，哦 ，alpha 是0.1，哦，是哦，我怎么错那么离谱啊？0.3比0.1还小啊？是哦，怎么会这么错呢？是难怪大家都没声音了哈、啊。哦 ，OK， 终于有人说国王没有穿衣服啊。好 ，Sorry， 所以 P value 比 alpha 还大。P value 比 alpha 大的话，这结果应该是什么 ？Do not reject， 对不对 ？Do not reject 什么东西 ？Do not reject P 等于0.5。Do not reject median 等于450，懂这意思吗？也就是说，你现有的证据不足以推翻 median 是450块这样的基本假设，不足以推翻两家店当中就有一家店，每一家店有0.5的几率，它的每一周的营业额卖这个 potato chip 的营业额超过450块。你看这个题目从头到尾没有假设说你的期望值是什么，没有假设你的 mu 是多少，没有假设你这个每一家店它的营业额是多少，它的应该是什么分布，没有，它是纯粹从450块这边开始玩起的，然后说你应该是450块以上，对吧，有一半的几率是450块，有另一半的几率是450块以下，所以从这地方开始说，我们界定的450是一个分水岭，然后一半的几率是0.5，一半的商店它的营业额是450块，因此我们如果以450块呢当做一个标杆一个分水岭的话，我们每一家商店有0.5的几率去得到正号，有0.5的几率得到负号，所以如果是这样的话，十家商店每一家商店有0.5的几率得到正号的话，这个典型的就是一家呢，就是一个 binomial distribution。 binomial distribution 是什么分布呢？是你重复实验 n 次，每一次的几率是 p， 然后任两次呢彼此间互相独立，然后问你呢这 n 次当中有多少次是得到你所要的结果，这典型就是一个你就是一个 binomial distribution， 你就是因为这样所以说得到正号的个数，把它化成为水平轴的话，它的随机变数就是正号的变数，正号的个数，所以就可以画出这样的一个图形出来，我们就可以去做检验。那现有你所得到的资料是 x 等于7，就是正号有7家，就是因为这样，所以呢，它以外的，那以外就是正好它以右，为什么？因为它坐落在了中间值以右的地方，所以以外的面积就是它以右的面积。以右的面积是0.3，0.3比 alpha 0.1还大，所以我们不能拒绝。所以这个题目呢，说了我们即使在不知道你母体分布什么分布的情况下，我们一样可以做出它的这个 binomial distribution， 可以做出它的假设检定的。那么同学们再看另外一个例子好了啊。看875页这边，他说啊，某一个城市房价的中位数是236000，236000是中位数。同学们，那意思就是说，这个城市的房价，每一间房子它的售价，每一间房子售价高于236000的几率是多少？是不是0.5？对不对？中位数是236000，那不就是每一家商店高于236000的几率是0.5吗？好，236000作为一个分水岭的话，那我们一样可以啊，我们一样可以去把它展望成为。P 等于0.5啊，好，那
因为这个地方它把它变成是右为检，变成是左为检定。各位看一下，他说现在是median 是大于等于236000，也就是说你的中位数是在236000以上，所以你应该怎么看呢？你看看这个如果是最低价，这个、如果是最高价，236000，中位数236000以上，就是中位数236000是在这个地方。啊，所以任何一家商店它多过236000的几率是比较大的，它中位数很有可能它一半可能在这个地方，可是你现在比一半都还在小，所以说任何一家商店大于236000的几率是比0.5还在大的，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成为是大于等于0.5，几率大于等于0.5，P 呢小于0.5。对不对？如果等于236000的意思是什么？就是每一家商店它的售价超过236000的几率是一半，小于也是一半。可是他现在说 median 是比236000还高啊。median 可能是多少？ median 可能是24万， median 可能是25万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任何一家商店如果 median 是25万的话，比25万还高的几率是多少？是一半。比25万还低的是一半，这是以25万当中中位数哦。但是现在我如果以236000当作分水岭的话，那比236000还大的几率是不是超过一半？知道吗？所以这个东西呢，可以转换成为这样子的一个情形来看。那每一家商店，每一栋房子啊，一样可以去问他说，你是不是比236000还高？啊，可以，也一样可以去做的二项式分布的检定。我们来看一下，他这边有一个题目，他就说，假设我现在问61家房子，61家房子当中有22个房子，它的售价是超过236000。有38家是低于236000，然后呢，有刚好一家是等于236000。那我们在处理这种问题的时候，如果刚刚好是236000，无从判断，所以我们把那个刚好等于236000的那个情形，我们把它剔除掉。所以61家房屋能够透露出有检定、有辨识能力的，事实上呢，只有60家，这60家当中是38家是比236000还低，有22家是比呢236000还高，啊，那么现在呢，在这样的情况下，因为你的 n 呢大于20，各位同学看到875页，现在我们的 n 呢、啊，本来的 n 是只有10，现在你看我们的 n 呢、啊、是超过20以上，现在 n 是多少？是不是60家商店？不是60家商店，是60家房子，60栋房子，是不是？对不对？60栋房子，每一栋房子要么是低于236000，要么是高于236000。高于236000有几家？有33家。低于有几家？22家。所以38对22，像这样的东西呢，已经不再是原来只有10家 ，n 等于十 ，n 等于十。二项式分布，你可以呢，从二项式分布呢，用这种 discrete 的方式去算它。现在你是60家，还记不记得我们60当 n 够大了，符合某一种条件 ，n 超过某一种情况下的话，我们可以把二项式分布的计算近似为什么样的分布计算？常态分布，就是用这个地方。好，现在等于说你的 n 现在不止10了。你 n 现在如果是大于20，啊，那么每一家店呢，如果它是大于236000，我们就给它一个正号，否则都给它一个负号，是吧？
那你看看，现在是 n 大于20以上的话，所以你这边的情形啊，应该是哇很小，所以这边是一整片的，然后这边是越来，所以你真正的 discrete 的情形呢，应该是非常大的一个几率分布的形。如果把它相入一个二项是一个常态分布来看的话，它像这样的情形。那就是说我可以用常态分布去近似二项式分布的计算。那我们说呢，常态分布为什么可以近似二项式分布呢？因为你看看，在这样的族群当中，有一些是超过二项式，是超过常态分布的，像这一块是超过常态分布的。那有一些是不够常态分布的，所以这块去补它，这块去补这些，每个地方可以这样补啊。抓长的来补短的，有的来补没有的，所以事实上呢，二项分布可以非常非常近似于常态分布，而且这样的一个常态分布呢，它的期望值会跟原来的期望值是一样的。那你看看现在这个题目，它的期望值是多少 ？n 如果很大 ，n 乘上多少 ？p 是 0.5， 所以 np 0.5 乘以 n。变异数是多少 ？np 乘以一减 p， 是 n 乘上 0.5 乘上一减掉 0.5， 所以 n 乘上 0.25。 所以现在这个常态分布，事实上呢，它是期望值为 0.5 个 n， 变异数是 0.25 个 n。这样的一个常态分布，所以现在所讲的是说，如果你的二项式分布 n 大于20以上，也就是 n 相当大的话，它的 discrete distribution 呢，可以换成为 continuous distribution。 是什么样的 continuous 呢？是 normal 常态分布的 continuous。 可是你既然去相入它，去切进去它的话，它的形状基本上不能违背人家，它的期望值还是必须人家的期望值，变异数还是人家的变异数，期望值是 n 乘以 0.5， 变异数是 n 乘以 0.5 的平方，所以是 0.25 乘上 n。 这样的常态分布就如同18之1跟18之2这边所写的，875页这边所说的，这是 for n greater than 20啊。用这个常态分布，我们可以帮忙去计算出来，你现在呢，这个题目现在我们说 n 超过20，事实上现在呢，你的 n 事实上是60，它虽然是61加，去掉一家，它的售价正好等于236000的，所以有效的意思就是有辨识力的样本数只有61-1，只有60，其中售价高于236000的有多少家？22家。低于236000的有38家。对不对？20家超过 ，right？
那现在期望值是多少？期望值是不是三十？零一二三四五，期望值是三十 ，n 乘以 p 零点五，所以现在的期望值是三十。那现在，你要算出，你现在从三十家当中得到二十二家，啊，二十二家是在哪个地方？二十二家是在左手边。各位同学，看你现在是 p 大于等于零点五，对不对 ？p 大于零点五的话呢，你要想推翻它，它的聚集区在哪边？聚集区在左手边还是右手边？这是不是一个单位检定？你看它大于等于零点五的话呢，所以聚集区一定在左手边，是左位检定，是吧？左位检定的话呢，你看你在二十二家。二十二家在左手边，在三十的左手边，所以二十二家已降。二十二家已降，二十二家以下的几率可以变成为，这边变成是一个常态分布，用常态分布来近似它。以常态分布来近似，所以你现在的 x 呢，减掉期望值，现在期望值是多少？一半，三十。标准差是六十乘上四分之一，开根号，六十乘四分之一是多少？十五，十五开根号是多少？三点八七三。同学，二十二点五的二十二是它的二十二是在 discrete 的情况下讲二十二，但是现在你把它换成为常态分布，这头有一个 factor 必须要放进来，还记得吗 ？discrete 转换成为 continuous 的时候，有一个 factor 必须要考虑，那叫什么 factor？ continuity correction factor 还记得吗？现在你二十二要算的话。二色是在这个地方，你要连着这一块，整个这一块是有它的宽度的，你要这个宽度整个这一条状的几率都要算的话，二色是中间这一点，所以你必须要从右手边这一点开始向左，所以这个点是多少？二十二点五，因为你是向左边下去，所以你是要算二十二点五，所以这边变成 z 小于这边的 z 小于它最后算出来是多少？各位同学看一下，876页是负的 1.94， 负 1.94，帮我查一下几率等于多少 ？z 零这边负一点九四，负一点九四，这化学线的面积是多少？得的结果是0.0262，这是单位检定，所以不需要再乘以二了，它小于0.05。所以呢，他拒绝 H 零 ，H 零说 P 大于等于0.5，它比0.5还大，啊，拒绝掉，啊，这拒绝0.5的意思是什么？那就是说我们拒绝原有的假设，拒绝这个假设是拒绝这个假设，那就是说你的 median 呢不应该是大于等于236000。因为事实上，你看看，大于236000只有二十二家，而小于236000有38家。显然，这些资料呢是跟 H 零是相违背的，
而且到了某一个显著的程度的，所以才可以拒绝这个 H0， 对不对吧？看得懂吗？中位数是23万6千，如果它是真的话，你应该60家当中有超过30家以上都是比23万6千还高才对。就说你现在只有22家是这样子，你有38家是支持它的相反的，所以事实上它是被推翻的。所以这个题目啊，跟先前我们所讲的这个有关每个礼拜 potato chip 的这个销售量的这个例子来看的话，两个都是应用同样一个手法，就是找出中位数，以中位数呢作为检定的 H0， 然后把它换成为 P=0.5， 然后就看说呢到底有多少个样本数当中的那个多少个啊是超过 0.5 的，知道吧？几率是超过它。那因为你是用中位数来说，所以它的几率正好是 0.5 的。可是问题就是说你有多少家是超过 0.5， 是从这地方出来的。好吧，下课休息。